手掌上的穴位第一组讲什么呢？你看，好，从子从先可以啊。好，那我们要讲穴位的之前呢，我们先把之前的贴纸全部把它拿下来，重新来过，不然的话会什么？会混淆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这个贴纸拿下来以后啊，贴在什么？贴在纸上，就不会乱跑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要先知道穴位在哪里。从子从先呢，如果按照标准的话，其实穴位都是区域，但是你要讲标准也很容易。看哦，我们手掌心有没有？这是一条什么线？生命线，对不对？生命线这个区域里面都是从子从先，但是你要找的时候，尽量在哪里？在生命线的边缘找两个点，我用画的好，1、2，注意哦，不只是这两个点哦，是这两个点所在的区域全部都算，来贴上。来看一下，就是我们什么？注意看哦，你的感情线有没有跟这个大鱼际在感情线的边缘上贴上两个点，等距两个点，哎，就算了。你可以，这下面是什么？第二掌骨哦，贴骨竞争，按下去痛不痛？这个点按下去是第二掌骨的上面，这个点按下去其实是两个掌骨交界的地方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哎，痛不痛嘛？按进去，有没有？来贴，我看一下，可以了。对了，没错，你的呢？很好。哎，可以。对了，是的，好，没错。好，那我们说了，看到名字要知道位置跟主治哦。那你看名字有从子从先，所以我们要从名称来理解这个穴位。何谓从？何谓重？想一想，什么是从？什么是重？重要可以啊。还有呢？重什么？沉重可以吧？重什么？重量啊，可以啊，没关系啊，每一个人都可以按照你的思维来理解这个字。注意哦，名字不会乱取，所以名称里面一定有内涵。好，那对我来讲呢，实际上重就是沉重，身体什么拖不动，有没有？我们说身体哪里重，哪里不舒服，哪里重，头重算不算？腿重，不是那个虫字啊，那蛔虫是虫子的虫啊，怎么会？不知道可能有效，试试看嘛，万一有效呢？腿重，你腿重，还有呢？背重有没有？背重，还有呢？腰重是不是？对呀，你看着我说什么，你听什么，不要拉太远，不要问我，晚上吃啥？那我真的不清楚，是不是？你不要拉远呢，但是我说的肯定有的放矢，一定有道理的。注意啊，这个因为哪里重，扎上去就会轻，轻重是相对的嘛。对啊，如何轻呢？要么轻的跟孩子一样活蹦乱跳，要么轻的跟什么神仙一样，干嘛飘飘欲仙，很舒畅。所以这个穴位其实能补气，让你身体的气血循环转动起来，你身体就身轻什么如燕，懂了吧？这是从穴位的名称理解的主治，但我们的主治其实有全息，有没有全息？我们说过了哦，说过什么？对了，3个。所以第一个，假设拇指为头，可不可以？好，注意哦，当拇指为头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猜啊，不要玩手机。看，对啊，我们专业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专业的团队，看一下，因为有些东西啊，你不要跟上。你看，我这样贴上以后，你发现这两个点是哪两个点？对了，胸点，
所以只要你找到家了，胸点出来以后，以这个为正中心的前后左右上下全吃，了解了吗？所以呢，实际上第一个是呼吸系统，是什么？肺。好了，呼吸系统从哪开始到哪结束，知道吗？从鼻子开始哦，呼吸嘛，要么吸，要么吐嘛，从哪出来？主要是鼻子，所以第一个是鼻子，再来往内呢就是什么？咽喉、口腔，然后气管，对不对？支气管往下，对不对？到肺里面吐故纳新，就是把好的空气跟差的空气交换吐出来，有没有？然后最后从鼻子出来就是呼吸的，所以要么吸不进去，有没有？要么吐不出来，要么吸吐的过程中有障碍，呼吸困难，全部都算呼吸系统。所以你想，应该有什么病症呢？想从感冒开始，可不可以？还有呢，鼻炎算不算？想一想啊，对啊，说啊，支气管，对啊，可以啊。咽炎，对了，对。所以虽然说我们没有用中医的定名，但实际上意思差不多，懂吗？好，咽炎完以后再往下就是支气管，支气管再往下就是什么？肺炎。什么？咳嗽算不算？对啊，还有呢，气喘、哮喘，还有呢，肺气肿、肺结核。对啊，只要名称有前面有肺的，扎上就有效了，可以啊。但是我在想，为什么要等到最后再来治呢？为什么不早处理呢？中医很简单哦，注意看哦，从前面这个点到最后这个点，我跟你讲，穴位全部一样。如果说西医就不一样啊，你感冒吃的药跟什么肺炎吃的药，跟哮喘吃的药会一样吗？对啊，那你去记吧。如果万一辩证的过程中，你病情往前推进了呢？那你吃的药是不是有效呢？不知道。但中医针灸全部一样，从开始鼻塞、鼻子过敏到最后肺气肿、肺结核、肺癌，都用同一个穴位，你相信吗？要辩证吗？对了，好，注意哦，这只是第一个呼吸系统哦。但是呢，这个穴位的强大是什么？连肺以外的前后左右上下全治。所以肺在哪？在这啊。所以乳腺，对，乳腺病症。还有呢，胸痛，再来就是背痛。这个穴位治疗背痛啊，没有再强大的特效。就是那个什么膏肓穴啊，膏肓啊，病入膏肓的后背痛啊。背痛嘛，你想那个复杂干嘛？这很多人治不好但是这个穴位，你看，这是前胸扎深一点，就是什么后背，懂我意思吗？没有难度。再来就是胁肋，背的什么周围，背的有没有框架啊？胁肋，然后呢，肩背痛，差不多了。不要抄，拍就是你的，抄没用。重点不在那个点，重点你只要知道一个点，以点带线，以线带面。为什么要去抄嘛？意义在哪里？为什么不直接往这里装？要放在本子上，你本子又不可能走哪带哪，是不是？注意啊，直接印在你的脑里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什么？拇指回头，有没有？再来，中指可以吗？一样哦。穴位位置改了没有？没有。当你中指为头的时候，你觉得这两个点是哪两个点？可以啊，对啊，没错啊，髋关节，对不对？从这切哦，可不可以？从这里切啊，到这里下来，这条线就是我们的这个腹股，不是这条哦，
我认为是这一条，框架再大一点，所以连盆腔都包里面。自己思维一下，想象，对不对？盆腔就有什么妇科，还有什么男科、疝气、腹股沟，算不算？腹股沟、韧带，差不多了。这里面，当然了，这个地方，假设我们想象一下，你没有吃过肯德基，肯德基有没有那个这样看的，像不像那个棒棒腿？有没有？来咬一口吧，哈哈哈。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我口水快流出来。代表什么？它主治腿脚不利，重有没有？腿重啊，所以扎上，我跟你讲，对侧这只脚就会轻哦，有力哦，甚至膝关节也能处理，懂吗？对侧腿脚。第三个呢，注意看，拳头，是不是？拳头为头，你看嘛，是不是？这个穴位位置改了吗？没有啊。但你要想象的不是两个点，是什么？区域。假设这里这两个点是哪两个点？脸上的哪两个点？对啦，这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周围再放大一点点都是它的主治。所以第一个是什么？拳头，所以是面瘫。还有呢，三叉什么？对，三叉神经。还有呢，鼻子可不可以吗？鼻炎呢？过敏性鼻炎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还有什么？可以啊，这样啊，对啊，这里面舌头，对的，牙齿可以。注意哦，人家说舌头会不会重？舌重有没有？重啊，大舌头像我这样，舌重，我已经好很多了。以前讲话像含卤蛋一样，因为当老师慢慢训练，也就对，所以舌强不语，中风后遗症有没有？舌头不灵活，这就会扎上，有效，懂了吗？以上呢就是什么？从子从宣的穴位内容。